我发现我被配了阴婚。我是吏部尚书嫡女白清河，本与少年爱慕的将军江怀川定有婚约。时至7日前，边关传来江怀川死讯。怎么会这样？可昨日江家人却突然到访，说江怀川死而复生，以我家生育要挟我，嫁入江家。成婚是怀川醒来最大的心愿，若白家执意退婚，老夫势必要闹到皇上面前，求一个交代。既然江怀川如此心系于我，我嫁便是。为保家族，我不得不匆匆出嫁，却发现婚礼处处是阴婚的迹象。这是大喜之日，江家人却都死气沉沉。小姐，血！别说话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送入洞房。小姐，这婚事太不寻常了。的确不寻常。门口祭祀，院中烧纸，诛杀血水，公鸡拜堂。江家的做法更像是在配阴婚。咱们要不嫁了吧？可若我现在退，只会影响父亲朝中声望。我既敢嫁进来，就能自己闯出去。可是小姐，我……嘘，来人了。快点，小姐。我更没有想到，我这死而复生的夫君根本就不是我夫君。婚礼虽诡异，但江怀川倒还是我记忆中的样子。夫人今日忙了一整天，可是累了。为夫呀，特意让后厨做了你最喜欢吃的桂花酥，尝尝，可爱喝口。将军怎知我最爱桂花酥？自夫人答应婚约起，夫人的喜好，为夫无一不向岳父岳母大人仔细打听。江怀川倒像是真的有些情谊。夫人，喝了这杯交杯酒，你我便就是真正的夫妻了，从此休戚与共。诡异之事可再看，好在他还是我一直喜欢的样子，如此也算两杯。夫人，你在看谁？别过来！夫人，你怎么了？不要！夫人，你怎么了？额头都是汗，是做噩梦了吧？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夫人，
是我呀。别怕，我在呢。来人啊！救命啊！你转过去，别看我。他们都死了，你很勇敢，这不丢人。我爹是大官，我会报恩的。不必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将军府，江怀川。是镇国将军府吗？我爹说了，将军府都是大英雄。一定是昨日的诡异之事太多，才让我做了这么恐怖的梦。我酒量不差，怎么一杯酒就记不起昨晚的事了？夫君，妾身昨夜好像喝多了，原该……结亲本就急迫，我自是要尊重夫人才是。夫人放心，昨夜什么都没发生，定是婚礼疲惫，难为夫人了。我已经给刘嬷嬷说了，今日你身体抱恙，就在房中好生休息吧。那怎么行？初进家门，怎可不敬主母？我自会好好处理，夫君不必分心劳神。好，不过呢，为父今日朝中还有些事，不能陪着夫人一起去了。夫君放心。我昨晚并未出门，哪来的皇旨？昨日大婚也有，今日出门要好好试探府中情况。清河给母亲敬茶。江家治家严谨，第一次给主母敬茶，少夫人可端稳了。放肆！一个下人也敢对少夫人动手动脚，若以下犯上，恶仆欺主就是江府的规矩，那我不介意以朝廷命官嫡女、江家未来主母的身份，好好教教嬷嬷，什么叫主仆之分。白清河，你休要巧言令色。听闻白家嫡长女贤良淑德，为人端庄，如今见你不但性子泼辣，还敢在长辈面前嚣张放肆。来人，把她摁住！今日我要好好教教少夫人规矩。小姐，小姐，小月，母亲分明是想借故列位，好让我言听计从。可惜儿媳自小倔强，不受任何人的摆布，让母亲失望。我江府后宅规矩向来长辈为大，你若不服就离开，我自会让川儿给你放妻书。我没做错任何事，凭何不明不白，担着被夫家离弃驱逐的恶命？哼，不走，那就守着我江家的规矩。给我打！哼！住手！大嫂，
怎可第一天就为难心腹？这要传出去，江家苛责新人，岂不是有损家声啊？不敬长辈，顶撞主母，责打下人，难道我不该责罚吗？清河刚嫁过来，还需适应，认个错就算了。少夫人，清河情急失了分寸，还请母亲原谅。少夫人，请回吧。少夫人，这是大夫人给景年公子做的糕点，让您带回去，您莫要带呢。景年是谁？江家不是只有一个独子叫江怀川吗？哎，你这个老钱婆，糊涂了不成？连大少爷的名字你都能叫错，有你有什么用？狼毒嘴笨，狼毒长嘴，狼毒长嘴！来人，拖下去，杖责30。主母！不过是打翻了食盒，叫错了名字，就要杖责30，相比惩罚，倒更像是江百纳想隐藏什么。少夫人，主母是如何治家严明，体恤下人，清河今日领教了。告辞。疼吗？小姐，我总感觉这府里的人怪怪的。是，母亲本来要惩戒我，但二叔来了，他就一改伶俐，还放任自己的人随意被二叔处置，这就不是当家主母的样子。这后宅的人有问题，你我多加留意这些利害关系。好。小姐，我们好像走错路了。这个院子，奴婢从来没有见过。这院子好似废弃了，看上去阴森森的。或者在这里。是要祭奠死人才烧纸，江家唯一的死讯就是江怀川。走吧。少夫人，这里是江府的禁地，不许任何人踏入，还请少夫人即刻离开。我知道了，这就离开。梦里的铃铛声，这是我梦里的诡异仪式。冥幻，黄纸是真的，那现在的江怀川难道是假的吗？小姐，快走，快走！夫君。若江家有事隐瞒，书房就是最有可能藏秘密的地方。这是在临摹。2张一模一样的书桌。这张久未被使用，居然放在书房的主位，竟有人能越过嫡子做书房主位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夫君，
夫君，我想着夫君你处理公务辛苦，端了些甜汤送来。夫人辛苦了。这手光洁细腻，夫君常年行军打仗，按理说手应该布满厚茧才对，他绝不是江淮川。处理公务太久，这胳膊呀，有些抬不起来。夫人能否为我？这书房里只有你我二人，夫人不愿意。夫人，这书房里都是军政要务，牵扯甚广，若有不慎，夫人也会受到牵连。夫人日后不必特意亲自给我送东西过来。知道了。原信件的署名是江淮川，夫君在临摹江淮川的字迹。若你不是江淮川，那你必定是那个江锦年了。少一方，果然，白清河，我还是小看你了。这两情缱绻的戏码，看来夫人也快演不下去了。自从嫁过来，每晚都噩梦不断，醒来还昏昏沉沉。小姐，这是姑爷关心小姐，看小姐精神不振，特意让人送来的安神汤。醉鱼草、曼陀罗、合欢皮，这哪里是安神汤？分明是能让人意识模糊、任人摆布的迷魂药。迷魂药？小姐，那我们应该怎么办？姑爷真是体贴，小姐今日喝了药，早早睡下，精神一定会好的。夫君，坐。知道你喝汤药怕苦，为父呀，特意找母亲讨了秘方，亲手给你做的。来，尝尝。妾身现在不饿，晚一点再吃。夫人这是不饿，还是担心为夫做的你不爱吃啊？这是要明着给我下药了。夫人紧张做什么？为夫这是拿你逗趣呢。夫君这是点我，妾身何敢不从？那妾身还非要尝尝不可。给我下药，每晚到底对我做了什么？
二公子，看来夫人已经起疑了。二公子，看来夫人已经起疑了，下次更要小心行事。我只是佯装咬了几口，并未吃下糕点，怎么还会头晕目眩？这人是谁啊？声音好熟悉，我好像在哪儿听到过。果然不是梦。你答应过我，不会伤害他性命。二公子放心，夫人只是个媒介，只是昏睡几日，性命无忧。而且我已充分准备，夫人醒来绝不会发现身上的任何外伤。那就好，请祭司道长别辜负了江家对你的信任。江家骗我进门，原来是想要我的命。铃声，还真是不好骗呀。不过可惜，我有3手准备。头好痛，还是被算计了。什么高门联姻，都是阴谋！你再也不是我心心念念的英雄少女。小姐，小姐，不好了，刘嬷嬷死了！你说什么？奴婢发现跟刘嬷嬷要好的丫鬟杏儿偷偷去了府中的一口废井边，她正在那里偷偷祭拜。刘嬷嬷，杏儿给你多烧一点纸，你在那边好好生活。小姐，你说会不会是主母杀的？后宅之事，耳听可能为虚，眼见也未必为实。根本是他泄露了江府的惊天秘密。既如此，那我就一定要拆穿江家的秘密。小姐，这几日的熏香味道格外甜腻，让人闻起来困困的。奴婢去开窗通通风。原来是在熏香上动了手脚，难怪我昨日还是晕过去了。我这位夫君为了算计我，还真是颇费心思。巧媛，在，小姐。给我备一桌好菜，再拿一壶好酒，我要好好和夫君说说知心话。夫人前几日身体不适，今日可有好些？好多了。既然夫君有张良计，那我也有过墙梯。妾身连日虚弱，一时手滑，还请夫君责罚。无妨，我去换身衣裳。我从小熟悉香党，却不想出入江府大营。今日我以身入局，我要得到所有真相。对不起，再忍忍，一切结束后，我保证放你离开。纸人引魄，扬取纳魂，玉指滴血，气定乾坤。二公子，二公子不必担忧，夫人不过是大公子复活的媒介，
待仪式圆满后，觉悟大爱。该取血了。你竟然没晕？是，辜负了夫君几番处心积虑。江淮川灵位，江淮川死了，而你冒充他娶我，你到底是何身份？江家做这一出大戏，到底有何目的？清河，你先别激动。你别过来！我没有想要害你，你可愿听我解释？我知道你很难相信我，但你可愿听我解释啊？二公子何必与他多言？如今仪式已过半，大公子复活在即，二公子若是心软，便由贫道代劳。来人！我看谁敢！我乃吏部尚书独女，如果在江家出了问题，白家一定不会善罢甘休，定会彻查到底。星河，你不用以死相逼，我从不曾。夫人既已嫁入江家，那生死荣辱便由夫家说了算。何况你一介联姻女子，料想白家也不会因为一点后宅之争妄动功臣。愣着干什么？把他给我拿下！你这个小人，强加骗婚，做出此等邪门法事，不配受将门世代战功，江家草菅人命，更不配受百姓称颂。够了！二公子你，道长不过是受人之托，怎么？难道要忤逆我这个主子？滚出去！哼！快去找江大人。是。我知道你现在很难相信我，但我真的不会害你，别害怕。那你现在就让我走！不可能，不行。为什么不懂？我说过，我不会害你。现在你信我了吧？清河，我想跟你好好谈谈。我把江家的一切事情都告诉你。好吗？我是江景年，而江淮川就是我的孪生哥哥。我们虽为双生子，却长得不一样，与其他双生子不同。恭喜夫人是对双胞胎！双胞胎，双胞胎。而我自幼便是白发。白头发？怎么是白头发？大哥，这第二个不能留啊，这是妖孽呀，大哥！这不是我的孩
是的，夫人，是我的孩子。族中长辈都视我为妖异之兆，就连同我的母亲，也都对我敬而远之。我虽被父亲极力护了下来，但从小到大都被关在这院中，从不让我出门。而母亲更不想见到我。弟弟，别伤心了，夫子不教你武功，我教你。哥哥成了我唯一的慰藉，我们兄弟二人一起长大。哥哥替我染黑发，让我不再异于常人。他教我习字练剑，我被关在家中，他便独自一人撑起了江家的名望。后来那一场战役凶险，原本族人打算让我代替我哥保继承人无忧，可哥哥追至军营说，江家人要守诚重义，不能欺骗众将士。他更在乎我的安危，便将我换了回去。只将这随身玉佩给了我。可是怎想，哥哥遭遇埋伏，援兵来迟，哥哥寡不敌众，他力竭身亡。若是没有我哥，我自幼早就在孤苦中死去。我甘愿做他的影子，我应该替他上这场战死。白星河，我失去了我唯一的亲人，而江家也失去了唯一的继承人。幸好遇到祭司道长，祭司道长说他有扭转生死的秘法。只要你肯帮我，只要你肯帮我一下，我哥他就能复活。只要你肯帮我，只要你肯帮我，我哥他就能复活。如此天方夜谭的邪术，你也信？我信啊！只要有一线生机，哪怕以命换命，我也愿意。你要换命，你尽管去换好了，你为何非要娶我过门？因为你生来胎气，眉心俱魂。道长说，只要用你的躯体做引渡，就可以救活我哥哥，就可以魂魄归位。没想到，年少时救我之人，竟为了一己私欲，要献祭我的性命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我12岁时，回家省亲路上遭遇山匪，是你及时出现救了我。你可还记得？我爹说了，我可是名门嫡女，将来要嫁给最有担当的大英雄。那我就嫁给大哥哥好不好？以后遇到危险的时候，来江府找我，届时定会有人帮你。你记错人了，救你的是我的哥哥江怀川。不可能！你身上有和救我那人一样的胎气，你别想否认。我和我哥哥一母双生，我身上有的胎气，他自然也有，这有何奇怪？江河，对不起，我和你的羁绊越少越好。江锦年，为了那点复活你哥的希望，你甘愿抹杀自己的存在，一辈子做他的替身吗？只要我哥能复活，我宁愿替他去死。只要你愿意帮我完成这最后一步，我
我就会昭告天下，说我不能人事，然后请旨和离，让你光明正大的走出这江府，给你一个清清白白的身份，日后你也好另嫁他人。我只要我哥活着。就算救我的人真是你哥哥，如此荒谬的说法，不足以让我赌上性命。我不相信你，我现在就要离开这里。千鹤，千鹤，谁给你的胆子，敢对少夫人下手？二少爷放心，只不过是寻常的迷药，绝不会伤及少夫人的性命。大公子复活不得有失，如今少夫人要走，奴才也是迫不得已。奴才自知以下犯上，请主子责罚，但少夫人绝不允许踏出江府一步。你在教我做事？奴才不敢。既是奴才，就该有奴才的本分。清河是我明媒正娶的夫人，亦是整个江家名正言顺的少夫人。我问你，在江府以下犯上，按照家规该当如何？重则30。那就赶快去领罚。是。小姐，小月，去准备水。是。姑爷，小姐这是怎么了？小渊，江府说来复杂，你且记住，你只要忠心护主，我也会尽力护住你家小姐的周全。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二叔，二叔，你今年复活你兄长，重振江家，是你的使命。家族兴亡当前，有时候牺牲一些人也是在所难免。二叔，我江家世代守护百姓，就算让我为江家战死，我也不会有半句怨言。现如今，却要牺牲无辜者的性命，这样会有损我江家的百年荣誉。侄儿，你放心，叔父心里有数了。清河，她是白家的嫡女，叔叔定不会伤她的性命。只不过，如今他知道太多的秘密，不得不防啊。事成之前，拿捏着丫鬟的命，他才不会轻举妄动。你知道叔叔的苦心了吗？对了，二叔再多一句嘴，深宅大院里容不得太多的儿女情长，你自己留心吧。
怎么什么都看不见了？乔渊，乔渊！星河，星河，星河，你怎么了？有没有哪受伤？够了！少在这冒哭耗子假慈悲！你说过不伤我性命，却将我弄瞎双眼，困在这府中。你还真是好手段，好算计！你说什么？你看不见了？钟还是伤了。怎么？敢做不敢认啊？还真是高看了你。本以为你只是背信弃义，没想到你还阴险狡诈。你误会了，不是这样的。小心！别放我！是我把他卷入这一切的，我当真是没资格活在他的身边。当梦惊醒，眼睛也挂着泪。星河，不是我，不过你别急，我这就去找大夫来治好你的眼睛。乔渊呢？被你们抓走了是不是？表面上对我假仁假义，背地里却抓走了我的丫鬟来要挟我。江锦年，你最好希望我能瞎一辈子，不然我就算折了这条命，也要拉上江家一起下地狱。弹指间，时光穿梭回忆里，不问朝夕。爱无归期，此情难追忆。跨越山河，只为能。江锦年，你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你听到了没有？白清河，你不是说我阴险狡诈吗？你只要乖乖听话，否则你这辈子都别想再见到你的世面。江锦年，不要伤害乔渊，有什么都冲我来！江锦年，求求你！你只要乖乖听话，我定会护他周全。只有蛰伏活下去，才有从这江府走出去的可能。吃点东西吧，吃饱了才有力气继续跟我赌气。
你的话我听了。小渊呢？我什么时候能见到他？你累了，我扶你去休息。骗子！你根本就没有想过要救乔渊。你在这儿待着，我去找人来收拾一下，别扎着你自己。江心莲不可信，就算没有眼睛，我还有手，有耳朵，有感觉。这江府永远都困不住我。只剩下空荡。他这般要求，必不愿让我看到他这般狼狈模样。或许我可以为他做点别的什么。这些铃铛是怎么回事？这铃铛是在为我指路。先找到乔渊，一定能离开江府。乔渊一定被关在府里某处，我要找个下人套出话来。你个臭瞎子，不好好在屋里待着，跑这里来添什么乱呢？这不就来了？放肆！我乃江家少夫人，你怎敢如此跟我说话？乔渊，乔渊，给我掌他的嘴！瞎了眼的东西，还能做多久少夫人？你那个侍女哭闹不休，还要老子天天送饭伺候。你带我去找他，求你了，我可以给你很多钱。别耽误老子干活，快滚！上钩了。站住！把手伸出来！盗窃主子财物，你可知在江家是何下场？二公子，二公子，奴才知道错了。白清河是我名正言顺且江家唯一的少夫人，你竟然敢把主意打在她身上，是不想活了呀？拖下去，杖毙！
二公子，二公子，二公子饶命啊！二公子饶命啊！果然是能远走高飞的鸿雁，还是这么一如既往的聪明。即使是瞎了，这区区后院也关不住你呀。盒子里我放了特制的香丸，只要跟着香味，定然能找到巧媛被关的地方。时间差不多了。这味道怎么如此浓郁？小心！江景年又来坏我好事。夫人这是要出门，这么着急，鞋子都脏了。香味更浓烈了，他拿了我的镯子。你不必如此作态迷惑我，江景年，你拿了我的东西吧。夫人真是好谋算啊，是打算利用这镯子里的香气去找你的丫鬟？我的人，我当然要找回来。小心点儿。你看破了我的伎俩，却不还我东西，是觉得将我困住还不够，还想贪图我这点微薄财物？夫人不必激我，如今府中盯着你的人很多，你眼疾未愈，不能一击必胜，还是把你那些小心思收起来吧。你敢威胁我？就威胁你，看看你这只鸿雁还能有什么奇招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媛，是你吗？是我终于见到你了。这桂花酥的味道还是在家里一样。巧媛，幸好你还在我身边。小姐，其实这桂花酥是姑爷怕小姐想家，特意做的。巧媛，我听说我一回来你就被带走了。是，小姐一回来，二爷就把我带走，关了起来。不是江景年，可受了什么委屈？不是姑爷，小姐放心，且奴婢瞧着，姑爷对小姐不曾敷衍。这后宅之事波谲云诡，我们且再看。后来呢？你是如何出来的？说来也怪，当日奴婢被带走后，中间被几个下人要走了，之后就被关在了主母院后的柴房中。你说婆母罗氏？本以为奴婢会吃些苦头，可让奴婢意外的是，他们非但没有为难我，每天还好吃好喝的养着我，就是不准奴婢出门。
实点！放开我！你们放我出去！小姐受伤了，不能没有人照顾。之后没2天，姑爷就找来了，管家还拦着。后面主母出面解了围，奴婢就跟着姑爷一起回来了。人带你见到了，带走吧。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，真有意思。人前敦厚，人后狠厉的家主，表面刻薄，暗度陈仓的主母，还有我那一时冷漠一时情深的好夫君。我也不曾想到，一个武将之家倒全是诡计，人人都有2副面孔。这么说来，姑爷对小姐是友善的。小姐是不是可以从姑爷这边下手，助我们逃离这里？不，江景年还是不可信。为什么呀？这是我每日喝的汤，美其名说是为我强身健体的高汤，实则里面全是些堵塞血脉的药材，长期喝下去只会眼盲难孕。怎么会？可是这药不只经姑爷一人之手，不一定是姑爷下的。可他到底是何想法，我着实猜不透。不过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试他一试，或许能在这团迷雾中争得一丝生机。姑爷，你快救救小姐吧！小月，你家小姐怎么了？小姐今天喝了汤之后，浑身剧痛，口吐鲜血，你快去看看她吧，我怕再晚，小姐就没了。清河，你怎么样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不要碰我，江姐娘，我明知你不会害我是假，却总是执迷自己，幻想你是年少时救我的少年将军，谁料你们江家居然这么迫不及待的想要除掉我。乔月，小姐，你先好好看看这里是什么。清河，我没下毒。够了！江景年，江景年，我怕是命不久矣。若你还有一丝良知，请你放巧言一条生路。我江景年一诺千金，我答应你的事情，我也定会做到。你且照顾好你家主子，等我回来。奴婢一定照顾好小姐。小姐，我刚演的可好？可有露出破绽？小姐，你演的可太好了，奴婢都差点信了，以为您真的要死了。刚才姑爷那般紧张，一定是信了。不，他没有信。江景年性子多疑，又心思深沉，怎会轻易相信一场来得这么巧的意外？那你为何还要装中毒啊？
你不是说他在意我吗？那我就设计一场冲击力足够强的戏码，让他看清自己的内心，看他是否自愿入局。若真是在意，即便他觉得可疑，也会因为后怕而全力查清楚到底是谁在背后算计我。这男人一旦心软，便输了。这一把，我赌的是你的善良，也是你的心动。今年啊，二叔之前就曾劝说过你，成大事者当设儿女情长，勿迎小家之念。可如今看来，你是一个字都没听进去。二叔说笑了，侄儿百般努力，只为了复活兄长，重振江家。现在所做的一切，不过是希望在此之前，能守住江家清正之名，能让江家不落奸人之手。哎呀，二叔年纪大了，难免唠叨。不过，还是要提醒你，不要太感情用事。二叔相信，你定不会忘记江家的血脉亲情，更不会忘记江家的家族责任。诚然。二叔，江家要守的不只是家族与权势，还有是非对错、清白正义。我希望二叔也能够明白，我现在所做的一切，都只是在走一条对的路。对的路，是死路吧？如何？少将军，老朽检验过了，这药里面的确含有阻塞眼脉、加强眼蒙的成分，除此之外，并无其他毒素，更不会要人性命。我就知道，即使是他眼瞎了，也不会如此被人算计。哦，倒是算计起来我，还是这番得心应手。倒有人胆敢算计少将军。是啊，不过这一次，我想看他赢。少将军，这是老朽自制的复明药，每天给少夫人擦2次眼睛部位，不出7日，一定会恢复光明。说是每日少量擦拭，多擦几次，是否也能起效？哦，少将军放心，只要将我这瓶里的药膏用完，分几次擦拭都有效果。二公子自行分辨。哎呀，年轻的爱情可真是甜呐！又让你算计了我一次。既然你很清楚，那你就更应该知道，我这是在帮你。哦，帮我？我倒想听听，夫人是如何帮我的。你身在虎穴狼窝，却始终不自知。我这场戏，就是为了帮你看清身边人的真面目。二叔只是急于求成，做事是过分了些。但是说他是虎狼，也不至于。
你跟他们不是一样的人。我知道小时候救我的就是你，现在帮我的人也是你。你温柔善良，从未变过。江景年，你只是始终没有看清自己的内心。进来。二公子，少夫人，这糕点是用来给少夫人补身体的。奴婢先告退了。这桂花糕的样式和香气，是母亲仿中常做的。你眼睛还未复明，就莫要瞎操心别的事情。眼下最重要的，就是把眼睛治好。小姐，你真的能看到了？看来姑爷给的药真的有效果，这才过了3日，您的眼睛就能看到了。不，应当不是那瓶药。这几日来送糕点的丫鬟，声音我总觉得熟悉，你可看清是谁？奴婢看清了，就是当初给刘嬷嬷收尸的那个丫鬟，叫杏儿。杏儿，奴婢之前偷偷跟过她几次，但她回的都是主母的院落。这一连几日送来的糕点中，都是些活血化瘀的药，主母为我煞费苦心。可主母不是不喜小姐吗？怎么还会帮你？很简单，她这般明示，目的就是为了引我去见她。奴婢之前去主母院子里探查过了，周围都是护院。小姐，你想见主母，怕是难。这么说来，主母并非不愿见人，而是被人软禁了。那个叫杏儿的丫鬟是如何来去自如的？主母的院子有一个狗洞，杏儿每次都是从那个狗洞子里出入的。小姐，你不会是想……我当然是要光明正大的进去。乔嫣，我近来身体不适，已经好久没有去给主母敬茶了吧？小姐，马上就到了。到了。劳烦大哥通报一声，我家小姐要来给主母奉茶。少夫人请回吧，主母说了不见你。还未通报就说不见，什么时候奴才还能给主子做主了？还请少夫人莫要为难在下。我家小姐乃吏部尚书的嫡长女，你是哪里来的狗奴才？竟然敢拦我家小姐的道，给我让开！不准进！不行，让开！哎呀，小姐，乔嫣，乔嫣，你怎么了？小姐，他们不让我进去，还推我。你胡说什么？明明是你自己不小心摔倒的。放肆！以下犯上！你们这是不把我这个少夫人，不把江府的规矩放在眼里了。今日我必须要给我身边这受了委屈的丫鬟讨一个说法，我倒要当面问一问主母，她便是如此管教府中下人的吗？胡院欺负少夫人，殴打奴婢了！
求主母出来，给我们一个说法。请主母出来主持公道。主母，是少夫人在院子外和胡远发生了争执，吵着闹着要见你。果然是个有主意的丫头，知道硬闯不行，用这法子逼我现身去门口堵住那些奴才的嘴。是，可二爷吩咐过，不许您见任何人。江百纳虽软禁我，可明面上还是要给我这个江府主母一些体面。请主母出来主持公道。我们这个少夫人近日见不到我，是不会回去的。去吧，去会会她。主母来了。母亲，儿媳来给您奉茶。进来吧。可是老夫人，怎么？他在我门口闹起来，还瞎着个眼睛。若有个三长两短，不如你替我这把老骨头去尚书府交代。是。哼。快去通知陈管家。哎，卿和儿媳许久未向母亲奉茶尽孝，今日特地来向主母请罪。行了，别装了，一连几日汤药喝下去，眼睛已经好了吧？多亏母亲算无一策，对儿媳疼爱有加。你倒乖巧。儿媳这几日吃的糕点中有治愈眼睛的名贵药材，皆是母亲托人送来明示于我，儿媳不敢居功。母亲默默助我复明，甚至比少将军行动更快。如此隐秘行径，不知母亲对儿媳有何吩咐？我果然没有看错，聪慧果断。我是有求于你，但不是为我自己，我要你带着锦年离开江府。江淮川已死，锦年是江府唯一的指望，母亲为何要我带他走？今年时日不多了，现在离开江府，或许还有一丝生机。母亲说什么？母亲说什么？江锦年要死了？为什么？母亲若要让我帮忙，就不能再对我有所隐瞒。实不相瞒，今年举行的这场复活怀川的仪式，根本就是一场骗局。复活一说，本就是无稽之谈，只是少将军太过于执念兄长，才甘愿被骗。所以母亲是知道这一切的幕后主使是谁？是江百纳。是他不甘于庶出身份，觊觎江家名利地位，不仅害死我丈夫和儿子，还想出尽江家所有嫡系，把江家的一切占为己有。早知道他阳奉阴违，不是好人。既是如此，母亲为何不将此事告知锦年？他和你血脉相连，一定会站在你身后护着江家。
我不敢。他是我儿子，可是他不相信我。族中长辈都视我为妖异之者，就连同我的母亲也都对我敬而远之。母亲是说，几年自幼没有父母疼爱，心中唯一依仗只有兄长，所以才对母亲感情冷淡。都怪我，听信了别人的闲话，把他当成灾星，刻意的去疏离他，苛待他，所以他从不与我亲近。许是从小就没有我这个母亲的疼爱，所以只要别人对他有那么一点点好，他就拼尽全力的珍惜。江百纳就是其中一个。喜欢吗？送你一个。之后，江百纳通过府上所有人对他的信任，先后利用前线战士，不仅害死了我的丈夫，还有长子，还在今年面前颠倒黑白，把所有人的死都推在了我的身上。今年对母亲误会，竟如此之深。今年是不会相信一个从小弃自己骨肉于不顾的冷血母亲，可她是我唯一的骨肉啊！景和，我看得出来，今年喜欢你，你带着他离开吃人的江府，越远越好。不，我不走，几年也不会走。几年只是执念太深才受蒙骗，但他为了复活兄长，从未怯懦，从未逃避。他的骨子里流着江家的血，有着不服输的韧劲。报仇、守家，才是他要走的路。难道母亲就甘于无视至亲血仇，看着骨肉垂死，江家覆灭吗？可你让我一个后宅夫人，又能如何？我只有一个愿望，就是我的儿子能活下去。母亲，我们女子虽然力不如人，但我们有智慧，有韧劲，未必不能以柔克刚。若我是你，我会拼尽全力报仇雪恨。不，现在江府上上下下都是江百纳的人，你们斗不过他。景和，你们还年轻，还有很长的日子要过。我知道你心里有他，你带他走。母亲若不信，我便亲自证明给你看。我们女子绝不会只是相夫教子的附属品，我们也有锋芒，能护自己，也能护家人。不如我就先拿江百纳的一条羽翼祭天，放母亲自由，如何？陈管家，你不能进去，不能进去！让我进去！陈塘最大的命脉就是奴气，他只有一个愿望，就是摆脱奴气。江百纳曾允诺他，事成之后会还他自由身。多谢母亲。陈管家不能进去！小姐，陈管家他执意要进来，奴婢拦不住。陈管家，我在屋内侍奉母亲，你不经通报便闯进来，惊扰主母，你可知该如何论罪？请少夫人回屋休息，毕竟您现在行动不便，若是磕了碰了，
或是被人为难。哼，换二公子知道了，又要责怪奴才们办事不力了。两面三刀的家伙，觉得我瞎了，看不到他如此的眼神。正好相反，我与母亲相谈甚欢，所以现在我要留下来，陪母亲用膳。我与母亲相谈甚欢，所以现在我要留下来，陪母亲用膳。儿媳未尽孝，草率决定，母亲可同意？当然好。之前我和清河有些误会，如今已经说开了，也想再和他好好说说话。杏儿，起菜。是。二老爷有命，主母身体欠安，严禁打扰。少夫人，这是要忤逆不成？放肆！定是母亲一向御下纵容，让你不知上下高低，区区家奴也敢在这里指挥主子。跪下！跪下！巧渊，他跪了吗？小姐，并未。把我的盲杖拿来。小姐，这下跪了。给我掌嘴！是。你且记着，奴才就该守着奴才的本分，别想自己不该想的事。家生奴啊，生死荣辱都应该与主家一起，便是死也要死在江家。你说是不是啊，陈管家？奴才遵命。清河，你这是做什么？你这样折辱他，他定不会善罢甘休。谋财害命半生才换来的一点尊严，被人打得稀碎，此人睚眦必报，必不能留。我杀人诛心，他必急于报复。母亲放心，今日过后，他就再也不可能出现在江府。你可知这院中有个狗洞？委屈你在管家折返回来之前，把二公子带到这里。知道了，小姐。你的意思是，陈汤还会回来？是。奴才就该守着奴才的本分，别想自己不该想的事。家生奴啊，生死荣辱都应该与主家一起，便是死也要死在江家。你说是不是啊，陈管家？狗男女，老东西，都是迟早要死的人，也敢在我的面前耀武扬威。今日我势必要出了这口恶气。母亲莫要害怕，
陈塘就是上不得台面的丧家犬。今日就是要让他清楚江家的狗不敬母亲是如何下场。哼！你们一个瞎子，一个老废物，竟敢折辱我！陈塘，你大胆！小姐今日难得心情好，叫姑爷一起来用膳。我看你们找死！姑爷，这……去，把二叔给我叫过来。啊！你家小姐有我，我定不会让她受到一点伤害。嗯。一个贱婢也敢有样学样，管我的闲事，看我今天发卖了你！真是个屡教不改的奴才，看来方才打得不够疼，没能让你长教训。哼，教训？哼！我看你们找死！两个将死之人，今天我就让你们看看这江府谁才是主！这江府谁才是主？陈塘，你想弑主？时间正好。没事吧？啊，有事，你再晚来一点，你我怕是要天人两隔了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二爷，救我！二叔，您来的正好。陈管家冲撞了主母，甚至还要谋害清河。今日我便要处置了他，也请二叔做个见证。也请二叔在此做个见证。二爷，奴才这么做都是为了您呐！我让你好好照顾主母和少夫人，我让你以下犯上，就此撒野了吗？啊！你眼里还有没有江家？还有没有主子？啊！大夫人，少夫人，奴才知错了，奴才是一时被主由蒙了心，忘了自己的身份，请主子责罚。我自小跟母亲学习掌家，见过被主欺奴的下人，还没见过敢给主子掀桌的狂徒。若此事能轻轻接过，江家的门风和脸面，怕是都要赔在一个奴才身上了。二公子，二公子，我说过，伤他者死。来人！在。陈塘胆大妄为，欺主犯上，关进柴房，择日处死。是。二爷，饶命啊！今日的事情是二叔管教下人不严，你看。陈塘我已经……二叔公正。二叔，刚才陈管家说，主母与清河是一个将死之人。二叔，此话我该作何理解？哎呀！侄儿定是误会了，今日是陈塘背着我做出此等恶事，必然是他心思邪恶，口不择言。你不要放在心上，啊！二叔言之有理。让大嫂受惊了。少夫人受惊了。
哎，年儿，你终于来了。我只是做了我应当做的事情，您不必放在心上。既然人都来了，就坐坐吧。你应该许久没跟母亲说过话了。你们两个都先下去吧。是。夫人打算床下到何时？你什么时候发现的？我若不发现，夫人打算何时告诉为夫啊？还不都是为了你？为了江家，装得累死了。哦，为了我，你就连同主母一起来诓骗我，让我故意看到陈管家以下犯上，再为你撑腰，然后借我之手帮你铲除府中的异己。夫人真是打的一手好算盘。年儿，不是这样的。母亲，别理他。你可以不帮我，就让陈塘把我打死了了事，看谁还帮你救江家于水火。夫人算计我得心应手。既然你已平安，目的也达到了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年儿，等等，还有一件事你要知道。何事？我要除掉陈塘，是因为你兄长出事以后，你母亲一直被江百纳所囚禁。那又如何？那你想不想知道你兄长的真正死因？事情就是这样，你父兄的死和母亲没关系，这一切都是江百纳的算计。他或许早年愚钝，多年囚禁也让他尝到苦头，可他比谁都想让你活着。不可能，二叔自幼对我疼爱有加，自兄长去世过后，他是这个世界上最疼爱我的人，是他一心想要帮我复活兄长，也是他帮我维护江家的名声。他做事是有些严苛了，但是他谋害父兄，我不相信。说此事是真的，你为何不早告诉我？娘不告诉你，是怕你冲动。我怕你去找江百纳，娘怕你白白送死。年儿，是娘对不起你。怕我白白送死？您若是真的这么在乎，为何这么多年对我不管不问？如此，你敢不敢再跟我打个赌，看看江百纳的真面目？好啊，赌什么？就赌陈塘能不能活着离开江家。你这个二叔表面功夫做得天衣无缝，已经打定了主意要他的命，还要将他打成这样来堵我的嘴，难怪能骗得住你这么多年。这不是没骗过你吗？也不算是天衣无缝吧。嘘，来人了。二爷，二爷，您终于来了！您是给奴才送护旗，放奴才走的吗？哎呀，陈塘啊，你大半辈子都在江家，
如今这狼狈的样子，倒让老夫看着心酸呢。只要能让二爷满意，只要您能让老奴脱籍还乡，老奴心甘情愿。好，我这就把户籍还给你。不要，不要，我的户籍！不要，我的户籍！这些年，我背叛将军，一直忠心耿耿地跟着你，为你鞍前马后，做尽了丧尽天良的事。我只求你能放我奴籍回乡。如今，你却出尔反尔！身为我的奴才，妄想脱离我的掌控，也配叫忠心耿耿？简直可笑！我的奴才死也是我的鬼！江百纳蒙骗我为你卖命，如今却要卸磨杀驴，那我便鱼死网破。大家一起死！一个仰人鼻息的奴才，做错事的下场就只有死。江百纳，当初是你花言巧语，蒙骗长公子去前线，替二公子赴死，你骗了所有的人。你这个奸诈的小人，我在地狱等你！地狱，我在阳间尊享荣华，你在地狱里做孤魂野鬼，我们不可能再见面了。君子报仇10年不晚，切莫冲动。我等不了10年，那就不等，我帮你。但愿赌服输，我们先去找你母亲。江景年，江景年，你醒了？有没有不舒服的地方？慢点。我这是怎么了？你中毒了，而且毒入5脏。二公子，祭祀已久之后，年儿，我的儿啊，年儿，年儿，母亲，年儿，娘，儿子认贼作父这么多年，让母亲受委屈了。
若不是娘从小让你孤苦伶仃，你也不会轻易的听受他人言。如今娘不求你能原谅娘亲，娘就希望你能好好的活着。娘，你放心，害父兄之人，我是一个也不会放过。在我死之前，我定会让他们先下去，向父兄赎罪。如今为你解毒，才是最重要的事情。江百纳根基稳固，要是没有必胜的把握，我们需先好好谋划才是。我已有了打算，你靠过来听。清河，你怎么会？江锦年，想单刀赴会可不小，别想把我踢出去。清河，复仇之路凶险，我不想让你受任何伤害。那就更要互相扶持。江锦年，我只问你一句，你到底愿不愿意跟我白首一生？世人都言，女子出嫁从夫。如今夫君不愿意与我同甘共苦，被夫家离弃，想要归家也难。句句都让我无话可说，句句都让我无路可退。既然娘子这般运筹帷幄，何尝需要从夫啊？怕是这辈子为夫也算计不过你了。算不过，那就夫唱夫随。年儿，以前是娘太软弱，所以害了你的父亲。哥哥，是清河让娘幡然醒悟，娘也想要争一次，从此再不懦弱。我也要为我自己的丈夫，我的长子，讨个公道。母亲能这么想，那便太好了。清河，现在年儿身中剧毒，危在旦夕，你可有什么办法？当然是将计就计。陈塘这些年跟着主子您办事，知道主子您不少的秘密，如今又暗中藏私，死不足惜。现在他人又没了，属下担心，万一二公子那边察觉，那就不要再等了。今晚仪式继续，让该上路的人上路吧。是，属下明白。清河，这是我特意找来的最快的特效药，清河，你就乖乖喝掉，马上就能复明。你说过，你不会逼我的。我刚刚救了你母亲。喝了吧，为了我哥，我会不惜一切代价。只要能复活我哥，我就能放你走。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三魂入窍，待我还阳；阴司引路，枯骨生光。二爷，二爷，主母的癔症又发作了，口口声声说自己能瞧见大公子和大老爷，还请二爷去瞧瞧吧。怎么在这个节骨眼上？你告诉主母，等祭祀仪式结束之后。二叔，如今江家人丁单薄，母亲是近年所剩不多的血脉至亲，还请您抓紧去看看。这里有我和祭司在，定不会耽误祭祀仪式。
二公子，这是祭祀的汤药，喝了它，你便能与你的兄长魂魄相通。祭司道长，我的眼睛！将军你疯了！你做什么？你没昏迷，而且你看得见。是，我的眼睛早就恢复了。刚才的一切只不过是我们二人跟你演的一出戏。二公子，你想破坏仪式？你为了一个女人背叛江家！你说这要是能倒转阴阳的神药，那我倒想看看，若你喝了，你的亲戚朋友会不会从阴曹地府爬出来找你叙旧？我不喝！你利用我对兄长的执念给我下毒，现在我给你个机会，把解药交出来，再配合我揭穿江百纳，我可以饶你一条狗命。否则，死路一条。我求，别杀我！纪年，纪年，你怎么样？这解药有问题，这不是解药，反而催发了毒素。兵不厌诈，二公子，没想到吧？我可能活不成了，但你得给我陪葬。真正的解药在哪儿？你们看穿了又如何？全都活不了。我在地狱里等你们。你这个疯子，解药到底在哪儿？清河，别吵了，他敢赴死，想必已经做了万全的准备。解药定不在他身上，真正的解药，应该只有江百纳知道才能。盗贼奸诈，到底还是棋差一招。清河，我已经调走了所有的守卫，眼下时间不早了，我们不能在这耽搁下去了。或许我们再从长计议吧。冰老爷，人已经没气了。看来罗氏、白清河，还有我的好侄子，已经联合起来了。既然已经打明牌了，就没有必要再演下去了。老爷，他们应该是回了主母院子，要不要？现在暂时还不能动他们。自从我兄长和江怀川战死，我就没有找到江家兵符，无法名正言顺地号令江家军。
这嫡长房还不能死绝。王爷，那要怎么办？哼，蒋锦年已经离死不远了，我们也无需做什么。到时候他会毒发身亡，江家就剩下我这个旁支。到时不管有没有兵符，哼，我也是唯一能救江家的人。娘，如今祭司已死，我们与江百纳已经水火不容了，他势必要将我们赶尽杀绝，我们不能坐以待毙了。你们不用担心，江百纳现在暂时还不会对我们出手。事情就是这样，定是怀川活着的时候有所察觉，藏起了兵符，江百纳始终没有找到。说是有了兵符，就能调动江家军去捉拿江百纳，为父兄报仇。我父亲常年供养各路门客，消息灵通。我想办法送一封家书给他，让他暗中调查江家兵符的下落，或许能有一线希望。城主，我帮你，一定要撑到我们赢的那天。小姐，如何？白家可有消息？不用等了。啊！老夫来替你父亲看看。侄儿如今剧毒缠身，就别惦记兵符了。等你死了，老夫会替你父兄好好照顾江家。江百纳，我就算是死，也不会让你一手遮天的。侄儿，你千万别激动，这气血尚有一分，便会早死其日。等你死了，我便会对外宣称你沉迷邪术，复活父兄，蓄意骗婚，献祭尚书嫡女，然后自尽身亡。江家嫡系自此消弭，声名狼藉，而我也会成为那个努力撑起江门的人，一直被忽略、啥也不是的江家庶子，成为江家的救世主，受世人敬仰，受万人爱戴。这就是你一直来的阴谋，为了自己的虚名，不惜让江家背负污名，你真是疯子！江家我已经封死了，你们一个都别想出去，认命吧。几年的身体每况愈下，困于囚笼的日子，好像也成了我们珍视彼此最后的时光。今年，锦年，锦年，锦年，你怎么出来了？小心吹风。哦，我没事儿，感觉好多了，出来活动活动筋骨也不错。星河，我教你射箭吧。脚与肩同宽，身体微侧，手腕放松。淋着雨，我把岁月布置成棋局，等着你。每次相逢都是运气，
每次离别都是叹息，缘分在等到风落笔。射中了。夫人天资聪慧，学什么都很留下的痕迹，像谜语没谜底。我用回忆缝补了冬衣，清河，每一针都是若是有一天我不在了，一眼瞬间忘却天地，拿着这把弓，保护好自己。拿着这把弓，保护好自己。8年前，我就是用这把弓救的你。我希望它能代替我，守护你一辈子。炫光如花映一城的希望，你终于肯承认，8年前是你救我。是啊，我冒用我哥的身份，对不起。我本想着最后一步替你去赴死，让我自己和你没有太多的牵绊，谁曾想8年前我说的就是真心话，我想嫁给我的大英雄，与你甘苦与共，也是我心甘情愿。倒是你把我骗进江家，你就要长长久久的活着陪我，这是你欠我的。血诉天地变已散成黄，炫光如花映一城的希。好，我儿终有归宿，一定要好好的。可惜二公子他为母辜负了他半生，这一次我定要为他挣一条命回来。江百纳，我今日来是想和你做一笔交易。交易？大嫂，你如今有什么资格跟我谈交易啊？原来这么多年，你果然藏了这保命符，如今想用这兵符来换你儿子的命。解药。来人！我怎么知道它是真是假？嫂子，实话告诉你，江锦年中的不是毒，而是蛊。这解蛊呢也很容易，只要血脉亲人服下此蛊虫的一口心头血即可。原来如此，竟是一命换一命。二老爷，你就这么把药都给他了？要是二公子活下来了，该如何是好啊？就算江锦年活了下来，那又怎样？如今兵符在手，胜局已定，让江锦年看着自己所爱的人赴死，岂不有趣？
走。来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少夫人！你怎么弄成这样？是主母，主母拿着假的蝙蝠和江满娜换了解药，可是那解药需要执签之人的先头血方能起效，于是主母就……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这么多年，受委屈了，是娘不好了，娘这一辈子也没能让你抬起头来，娘也想给你争口气，娘的这样心头血，26年的过去，清河，清河，母亲，好孩子，好孩子。我下去。娘，娘，母亲用自己的命弥补了没能来得及爱你的遗憾。几年，无论他曾经如何偏爱你兄长，如今他都还了。喝了它，活下去，为母亲报仇，为江家报仇。锦娘，
锦年，你坐在这里很久了，你刚解毒，身体还很虚弱，需要多休息。如果哥哥还活着，江家必不会是现在这个样子。母亲牺牲自己，就是知道江家终有一脉相承，只要活着就还有希望。母亲她相信你。锦年，其实相识之日，你选你哥哥来救我，如今你已经成为他了，你已经成为江家的依靠。只是如今，这真的兵符尚未找到。兵符。哼！哎，这个招式练了1天也没练好，永远比不上哥哥。哼，别气馁，父亲说过，欲速则不达。江家的儿郎可以流血，但是不能认输。我是江家的未来，弟弟你啊，就是江家的希望。要是哪一天我不在，你就去祖祠，江家的列祖列宗一定会保佑我们的。星河，我知道兵符在哪儿了。你说什么？跟我来。江锦年，去哪儿？找到了，我哥说过，家中祖祠一定会保佑我的。太好了，母亲给江白娜的假货，她迟早会发现。你现在就拿着兵符去调兵，我在这里拖住她。不，江白娜为人狡诈，而且她的目标是我。我若是走的话，她必定会有所察觉，我们都难逃一死。你带着兵符去调兵，我在府中尚有一战之力。我在这儿等你。江锦年，真的兵符在哪儿？在阴曹地府，等你去拿。哼，看来你已经迫不及待赴死了。别急，谁死还不一定呢。
各位也都是将军府的老人了，今日要邀请诸位来随我诛杀一个江府叛贼，江百纳设计杀我父母兄长，谋权夺位。今日我便要送他去阴曹地府，向江家祖辈忠魂谢罪。困兽之斗，给我杀了他！江家父子一生浴血沙场，才换得百姓安居太平。从今日起，说是为人开路者死于阴暗，则他日将再无人可以得享光明。你们就不想为自己家人争一争吗？二公子，我愿意追随你。当年我孩儿病重，是大公子求御医相救。我本是乞丐，若不是大将军，我早就饿死在路边了。还有我，当年我也跟将军上过战场，若不是将军替我挡过一剑，我就死在战场上了。江家军不他娘的助纣为虐！多谢各位，今日我为自己争一口气。我愿意守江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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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守江家！冥顽不灵，给我杀！江锦年，你跟你父亲一样，蠢钝不堪，朝堂诡谲，人心叵测。江家只知道拿你自己的命去挣前程啊！江家都要死光了，还谈什么家族永成？若我带领江家，我可以不费一兵一卒，让江家繁荣昌盛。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别废话了，你要顺势杀人，我便木血正道。还在苦城，还以为白清河会来救你吗？你别做梦了！你既然放走了他，没有人会心甘情愿把自己的命搭在一个将死之人身上。我这辈子孤独寂寥，无人可依，能在临死前护下毕生所爱之人，值了。江锦年，你真是可悲又可笑啊！你的所爱之人还不是抛弃了你？你这一生注定是个失败者，到最后，所有人都会离你而去的。去死吧！谁说他被抛弃了？
真是个不听话的丫头。百步穿杨，我学的不错吧？这一次，我们都不是一个人了。我算计一生，却栽在了你们两个小辈手里。你错了，不是我们两个，是所有人。人人都会为自己的命争，你却是献祭别人的命争，视人命如草芥，难以为善，自然不得人心。功败垂成，成王败寇，要杀便杀！江百纳，你坏事做尽，我不会让你就这么死了。我要你活着，亲眼看着我为父兄证明，然后为母亲请封诰命，让你亲眼看着我和清河携手并肩，重振江府。就让你这种狡诈小人，看着自己10年经营的一切毁于一旦，而江府依旧荣耀兴旺，活着比死了更难受吧？拖下去，严加看管。人人都可以争，但一步错，便步步错，害人终害己。人心不正，到哪里都是一样。重要的是，我们守住了自己的性命，守住了心中的正道，也守住了彼此。这皇上也真是的，你刚恢复好，就让你处理公务，这朝中难道除了你就没有别的武将了？夫人这是在心疼夫君。我可是答应过母亲的，要好好照顾你。先把这个喝了。哎，别夫人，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这是今早的第3碗了吧？你这到底是在养伤，还是在养猪啊？这是夫君说的，我可没有。你现在是江家的继承人，肩负着振兴江家的重大使命，我能不疼你吗？是，夫人说的对。这偌大的江家，千斤重担全都压在为父一个人身上，甚是有些疲惫。那依夫人看，该当如何？不如夫君助我，为江家添1、2个继承人，还能帮夫君分担一点，如何？那就依夫人所言。我看你还没有准备好，不如今年我想